唐氏目前有284辆的富康巴士，但实际在运作的只有260辆，当中有50辆是借淘汰的车辆。唐氏中山同济会响应公益，特别捐赠1辆富康巴士给社会局，希望透过这股力量服务更多的人，也凝聚社会的影响力，帮助身障者能够安心无虞地走出家门。送上崭新的富康巴士，希望让更多身障者能够安心无虞的出门。台中市中山同济会响应公益，特别捐赠1辆富康巴士给社会局，希望透过这股力量服务更多人，也凝聚社会影响力。那今年需要汰换50台的富康巴士，那也希望新购另外50台的富康巴士来提供更多无缝隙的所谓的交通服务来给我们的身障朋友们。好，所以非常感谢我们的国际同济会他们率先响应，那也希望透过他们的力量来号召更多的善心人士来加入捐助我们富康巴士的一个行列。台中市目前有284辆富康巴士，每年承载超过70万趟，协助身障朋友就医、就学等等社会参与活动。但实际在运作的只有260辆，其中更有50辆是借龄汰换的车辆。而为了照顾更多的身障者，台中市还需要103辆新的富康巴士才能符合需求。率先就是捐出那个善款，他叫我们说要把这台的车子全力以赴把它拼起来这样子。他还有就是我们那个就是寻求我们中 H 和台湾总会的那个帮忙，就把顺利的就把这台车子把它圆满的把它完成。有这一次是一个起头，我想我们回去之后呢，会陆续来希望我们全国的同济人继续来支援这个汰旧换新的一个过程哈。我想我们总会也非常乐见。社会局表示，105年富康巴士总计服务45139位身障者，共出动了68072趟次。而新投入的富康巴士将在缩短候车时间，让更多身心障碍朋友可以安心出门。江总环刘君台中采访报道。